萤火虫的约定，在一片神秘而静谧的森林里，夜晚总是被点点荧光照亮。萤火虫们在夜空中飞舞，像无数颗小星星，在黑暗中闪耀着温暖的光芒。可是在这些萤火虫中，有一只与众不同的小家伙，它的名字叫小光。小光的光芒总是很微弱，甚至有时候努力了半天才发出一点点光。其他萤火虫都能在夜晚发出明亮的光辉，而小光却只能在树叶间偷偷看着它们，心里充满了自卑。你的光这么暗，怎么能和我们一起照亮森林呢？一只年长的萤火虫摇了摇头，说道：是啊，就算你飞出去，森林还是一样黑呀。另一只萤火虫叹了口气，小光伤心地垂下触角，悄悄地飞走了。它来到一片小溪边，看着水中的倒影，眼睛里闪烁着失落的光。也许我根本不属于这里，小光低声说。就在这时，小光听到了一阵轻轻的啜泣声，它顺着声音飞过去，发现一只小白兔蜷缩在灌木丛里，耳朵耷拉着，眼里满是泪水。你怎么了？小光轻轻地问。小白兔抬起头，看着这只微弱发光的萤火虫，哽咽着说：我和妈妈走散了，天黑了，我害怕极了，也不知道该往哪走。小光的心里一战，他也曾经害怕过黑夜，他知道那种孤单无助的感觉。别怕，小光轻轻地飞起来，说：我带你回家。小白兔惊讶地看着他，可你的光这么小，真的能找到路吗？小光低头看了看自己微弱的光芒，虽然不亮，但它仍然坚定地闪烁着。也许不够亮，小光笑了笑，但只要不停地发光，就一定能照亮一条路。小光飞到小白兔的鼻尖前，温柔地说：跟着我，别害怕。于是小光慢慢地在前面飞，小白兔小心翼翼地跟在后面。虽然小光的光不是最亮的，但在漆黑的森林里，它就像是一颗温暖的小星星，让小白兔觉得安心。他们穿过密密的树丛，越过一条小溪，又绕过了一片高高的草丛。小白兔的心里越来越有信心，因为它知道，只要紧跟着小光，就不会再迷路。终于，前方出现了一片熟悉的空地，小白兔看到了一棵高大的橡树，树洞里透出温暖的光。是我的家！小白兔兴奋地喊道。它高兴地蹦蹦跳跳地跑了过去。一只焦急的兔妈妈冲出来，一把将小白兔抱进怀里，激动地说：宝贝，你终于回来了。小白兔抬头看向小光，眼里充满了感激。谢谢你，你的光虽然小，但却帮我找到回家的路。小光听了，心里暖暖的。原来即使光芒不够耀眼，也能带给别人温暖和希望。第二天晚上，小光来到小溪边，发现许多小动物围坐在一起，像是在等什么。你来了！小白兔兴奋地跑过来。我把你的故事告诉了大家，他们都想见见你。小光害羞地飞上半空，看着一双双充满期待的眼睛，心里不禁有些紧张。你的光虽然不大，却带我走出了黑暗。小白兔笑着说：你愿意和我约定，每天晚上都来这里，用你的光指引需要帮助的朋友吗？小光愣了一下，接着他的光忽然比以往任何时候都更亮了起来。我愿意！小光兴奋地回答。从那天起，每当夜幕降临，小光都会飞到小溪边，为需要指引的朋友们照亮前方的路。而其他萤火虫们也开始明白，光的大小并不重要，最重要的是它能带给别人温暖和希望。从此，
森林里多了一颗最特别的星星，它的光虽然微小，但却最温暖、最坚定。你有没有觉得自己不够强大，或者不够特别呢？其实，每个人都有自己独特的光芒，就算是最小的光，也能照亮黑暗。一颗微光，也能点亮整个世界。重要的不是光有多亮，而是你愿不愿意去温暖别人。晚安，愿你的梦里也有温暖的萤火虫陪伴。星星邮递员，在夜晚的星空下，有一只猫头鹰邮递员，它每天晚上送出星星信件，让夜空中的朋友彼此联络感情。今晚，让我们跟随微风的指引，走进这片充满魔法的星星邮递员世界。夜幕轻轻降临，银色的月光洒在静谧的森林里，微风吹拂，带来夜晚的宁静与温柔。小兔子米米坐在窗边，静静地望着夜空，耳朵微微动了动。它听妈妈说过，每当夜色最深的时候，一只猫头鹰邮递员便会悄悄出现。它每天晚上送出星星信件，让夜空中的朋友彼此联络感情。星星邮递员真的存在吗？米米轻声问着，眼中闪烁着期待的光芒。就在这时，一阵轻柔的风拂过窗帘，米米看见窗外飘来一封闪闪发亮的信件。信封上写着：晚安，米米，我是星星邮递员。今晚我带来了一些特别的信件，送给你。米米沿着闪烁的星光小径前行，四周静谧而温暖，夜风轻轻地吹拂着她的耳朵。很快，她看见前方出现了一座小小的邮局，邮局的屋顶像是由星星拼成的，门口挂着一盏温暖的小灯，散发着微光。米米小心翼翼地走进邮局，耳边传来轻柔的铃声，空气中弥漫着淡淡的墨香与夜晚的气息。邮局里排列着一排排信箱，每个信箱上都标着不同的名字，而柜台后站着一只戴着小圆眼镜的猫头鹰邮递员，他正在整理一封封来自星星的信件。猫头鹰邮递员抬起头，微笑着对米米说：欢迎来到星星邮局，今晚你想收到什么样的信件呢？猫头鹰邮递员轻轻地挥动手中的魔法棒，信箱里开始闪烁着温暖的光芒。第一封信：星星的摇篮曲，星星是夜晚的摇篮曲，它们的光芒轻轻地摇曳，像是为你唱着一首温柔的歌。当你闭上眼睛时，星星会轻轻地对你说：愿你的梦境如星空一般美好。第二封信：月光的拥抱，月光是夜晚的拥抱，它轻轻地洒在你的床上，像是为你盖上一层柔软的被子。当你感到孤单时，记得抬头看看月亮，它永远陪伴着你。第三封信：微风的歌声，微风是夜晚的歌者，它轻轻地唱着摇篮曲，让每一片树叶都随着旋律摇摆。当你闭上眼睛时，微风会为你唱一首晚安歌，带你进入甜美的梦乡。夜色变得越来越宁静，星星邮局的光芒变得更加柔和。米米轻轻地打了个哈欠，觉得眼皮越来越沉重。旁有一片柔软的云朵，正轻轻地包围着它。猫头鹰邮递员温柔地说：晚安，米米，愿你的梦境如星星信件一般美好。结尾按进入梦境，温柔收尾。星星邮局的灯光渐渐变暗，星星闪烁，微风轻轻地吹拂着米米的耳朵，她静静地沉入梦乡。旁梦境中有一位星星邮递员，温柔地守护着她的心。猫头鹰邮递员轻轻地飞走，他的身影逐渐消失在夜色之中。夜晚依旧宁静，星星闪烁，微风轻轻的呢喃，守护着每一位即将入梦的旅人。闭上眼睛，感受夜晚的温柔，深深的呼吸，让夜风的气息围绕着你。现在，
是时候进入梦乡了，晚安。小狐狸的月亮茶会。在一片静谧的森林深处，有一只活泼的小狐狸，名叫洛洛。洛洛和其他小狐狸不太一样，它总是对夜晚充满好奇。它喜欢看着夜空中那轮明亮的月亮，想象着它的故事。它还相信月亮一定能听见它的愿望。有一天晚上，洛洛在森林里散步，突然发现一张飘落在草丛里的银色邀请函。他轻轻捡起，看到上面用优雅的字迹写着：尊敬的朋友，诚邀您参加一场只在满月之夜举行的神秘茶会。时间：今晚月亮升至最高处。地点：森林的星光湖畔。哇，月亮茶会！洛洛眼睛一亮，心里充满了好奇，是谁举办的呢？会有谁来呢？他激动地跳了跳，决定一定要去看看。夜色渐深，森林变得宁静而神秘。洛洛沿着小路，穿过高大的松树，来到了传说中的星光湖畔。他屏住呼吸，眼前的景象美得像梦一样。湖面倒映着满月的光辉，微风吹拂着银色的水波，而湖边摆放着一张闪着微光的长桌。桌上布满了精致的茶具和各种香甜的点心。洛洛睁大了眼睛，惊讶地发现周围已经坐满了森林里的小动物们，优雅的猫头鹰先生，温柔的小兔子，爱讲笑话的松鼠兄弟，还有一只穿着小斗篷的神秘刺猬。欢迎你，洛洛。一只高贵的白色狐狸微笑着走来，他的眼睛像夜空一样深邃。我是露娜，月亮茶会的主人。哇，原来是你！你真的认识月亮吗？洛洛兴奋地问。露娜轻轻一笑，神秘地眨了眨眼睛。月亮的故事，只有真正愿意倾听的人才能听见。所有的客人都坐下后，露娜轻轻挥了挥尾巴，茶杯里瞬间盛满了闪着微光的月亮茶。洛洛好奇地抿了一口，顿时感到一股温暖的感觉流遍全身，就像泡在柔软的月光里。这是什么茶？好特别！洛洛惊讶地说。露娜笑着解释，这是月光茶，用森林最神秘的露水和星辰花泡制而成，每一口都藏着一个夜晚的秘密。洛洛听得入迷，其他小动物也纷纷品尝，脸上都露出了满足的微笑。喝下月光茶的人都可以向月亮许一个愿望，露娜轻声说道。洛洛的耳朵竖了起来，他闭上眼睛，心里默默许愿，希望我可以成为森林里最好的故事讲述者，让大家每天晚上都能听到美丽的故事。他睁开眼，看见月亮正轻轻地闪烁着，仿佛听见了他的心愿。茶会继续，大家一边品尝点心，一边讲述自己最神奇的梦境。猫头鹰先生讲了一个关于星星航行者的故事，小兔子分享了他梦里会唱歌的花朵，松鼠兄弟逗得大家哈哈大笑。当轮到洛洛时，他站起身，深吸了一口气，然后用最温暖的声音讲了一个关于小狐狸与月亮的友谊的故事。所有的动物都听得入迷，星光湖畔变得格外安静，只剩下月光洒落的微光。讲完后，露娜满意地点点头。洛洛，你的愿望已经被月亮听见了。她轻轻挥动尾巴，一颗小小的月亮之星从天上缓缓落下，停在洛洛的额头上，闪烁着温柔的光芒。这颗星星将会伴随你，让你的故事永远带着夜晚的温暖。洛洛感受到星星的温暖，她开心地笑了。茶会结束后，露娜站起身，对大家说道：月亮茶会只在满月之夜举办，而我们的故事也将在下一个满月继续。洛洛依依不舍地看着这一切，但她知道自己一定还会再回来。谢谢你，露娜。
洛洛郑重地说道：“下次茶会，我一定会带着更多美丽的故事回来。”露娜轻轻点头，月光洒落在她柔软的毛发上。森林的夜晚依旧宁静，湖面倒映着天上温柔的月光，而洛洛的心里则装满了温暖的回忆和期待。从此，每当夜晚降临，小狐狸洛洛都会坐在森林里，对着月亮讲故事。他知道月亮一直在听，而某一天，月亮茶会的邀请函也会再次飘落到他的身边。在夜晚的星空下，一群云朵朋友努力创造出一座梦幻的星光彩虹，为每个孩子带来甜美的梦境。今晚，让我们跟随微风的指引，走进这片充满魔法的夜晚彩虹世界。夜幕轻轻降临，银色的月光洒在静谧的森林里，微风吹拂，带来夜晚的宁静与温柔。小狐狸露露坐在窗边，静静地望着夜空，耳朵微微动了动。她听奶奶说过，每当夜色最深的时候，一群云朵朋友便会悄悄出现，努力创造出一座梦幻的星光彩虹，为每个孩子带来甜美的梦境。夜晚的彩虹真的存在吗？露露轻声问着，眼中闪烁着期待的光芒。就在这时，一阵轻柔的风拂过窗帘，露露看见窗外闪烁着一片微光，像是星星落在地上。她轻轻地走出家门，沿着微光的方向前行。露露沿着闪烁的星光小径前行，四周静谧而温暖，夜风轻轻地吹拂着她的耳朵。很快，她看见前方出现了一群云朵朋友，他们正在努力地创造一座梦幻的星光彩虹。彩虹闪闪发亮，像是用星星和月光编织而成，散发着温暖的光芒。露露小心翼翼地走进彩虹，耳边传来轻柔的铃声，空气中弥漫着淡淡的花香。一位穿着银色长裙的云朵仙子微笑着对露露说：“欢迎来到夜晚彩虹的世界，这里是梦境的起点。彩虹的光芒会带你进入一个温柔的梦境。”云朵仙子轻轻地挥动手中的魔法棒，彩虹开始缓缓地波动，形成了一幅幅美丽的画面。第一道光芒，星星的摇篮曲。星星是夜晚的摇篮曲，它们的光芒轻轻地摇曳，像是为你唱着一首温柔的歌。当你闭上眼睛时，星星会轻轻地对你说：“愿你的梦境如星空一般美好。”第二道光芒，月光的拥抱。月光是夜晚的拥抱，它轻轻地洒在你的床上，像是为你盖上一层柔软的被子。当你感到孤单时，记得抬头看看月亮，它永远陪伴着你。第三道光芒，微风的歌声。微风是夜晚的歌者，它轻轻地唱着摇篮曲，让每一片树叶都随着旋律摇摆。当你闭上眼睛时，微风会为你唱一首晚安歌，带你进入甜美的梦乡。夜色变得越来越宁静，夜晚彩虹的光芒变得更加柔和。露露轻轻地打了个哈欠，觉得眼皮越来越沉重。旁有一片柔软的云朵，正轻轻地包围着她。云朵仙子温柔地说：“晚安，露露，愿你的梦境如夜晚彩虹一般美好。”夜晚彩虹的灯光渐渐变暗，星星闪烁，微风轻轻地吹拂着露露的耳朵，她静静地沉入梦乡。旁梦境中有一座夜晚彩虹，温柔地守护着她的心。云朵仙子轻轻地飞走，她的身影逐渐消失在夜色之中。夜晚依旧宁静，星星闪烁，微风轻轻地呢喃，守护着每一位即将入梦的旅人。闭上眼睛，感受夜晚的温柔，深深的呼吸，让夜风的气息围绕着你。现在是时候进入梦乡了，晚安。迷路的星星。在广阔的夜空中，无数星星闪闪发光，
它们像一颗颗小钻石，为黑夜点缀出美丽的银河。其中有一颗特别的小星星，名叫露露。露露是夜空中最小的星星，它总是好奇地看着地球，想知道森林、河流、大海和人们的生活是什么样的。你还小，不要乱跑，大猩猩们总是这样提醒它。可是露露太喜欢地球了，她忍不住向下探头，一次又一次地往下看，直到有一天，她不小心跌落了。露露从夜空中坠落，穿过云层，向着地球急速下降，最后银扑通，她掉进了一片幽静的森林里。露露睁开眼睛，发现自己躺在一片柔软的草地上，周围是高大的树木和闪烁的萤火虫。天哪，我掉下来了！她小小的身体发出微弱的光芒，但远远比不上夜空中其他星星那么耀眼。这是什么地方？露露小心翼翼地走着，四周的一切都那么陌生。这时，一只小松鼠从树上跳下来，惊讶地看着它。哎呀，你是什么？你怎么会发光？我是星星，我从天上掉下来了。露露难过地说，我迷路了，找不到回家的路。小松鼠睁大眼睛，你是天上的星星，那可不得了，我得带你去见我们的长老。小松鼠带着露露来到了一棵古老的橡树下，橡树的树洞里住着一只睿智的老猫头鹰。哦，小星星，你怎么掉到这里来了？猫头鹰温柔地问。露露垂下头，我太好奇地球的样子，结果掉了下来，可现在我不知道怎么回去了。猫头鹰沉思了一会儿，说，星星属于夜空，想要回去，必须找到能把你送回去的力量。什么力量？露露好奇地问。月亮，猫头鹰回答，只有月亮的光辉才能指引你回到夜空。露露的眼睛亮了起来。那我要去找月亮。小松鼠决定陪露露一起去找月亮。他们穿过森林，翻过小丘，来到了一座清澈的湖泊边。湖面平静如镜，倒映着高挂夜空的圆月。月亮，露露兴奋地叫道。可是我该怎么告诉他我想回家呢？小松鼠想了想，说，或许你需要让月亮看到你，可是露露的光太微弱了，根本比不上夜空中其他的星星。就在他们发愁的时候，一群萤火虫飞来，围绕着露露翩翩起舞。别担心，我们帮你。萤火虫们齐声说。于是萤火虫们围成一个闪亮的光圈，帮助露露的光芒变得更耀眼。果然，湖面上倒映的月亮开始微微闪烁，一道柔和的光洒了下来，将露露包围在温暖的银辉之中。谢谢你们，露露感激地说道。在月光的照耀下，她的身体开始变得越来越轻，慢慢地飘向夜空。第5章，回家的星星。露露缓缓升上天空，她低头看着森林，看着小松鼠和萤火虫们，他们在湖边向她挥手告别。谢谢你们，我永远不会忘记这次奇妙的旅程。露露大声喊道。很快，她回到了夜空，回到了属于她的星座之中。大猩猩们微笑着迎接她，欢迎回来，露露。露露眨了眨眼，她感觉自己变得更明亮了，因为她明白了一个重要的道理：星星的光芒不仅仅属于夜空，它们也可以照亮别人，让世界变得更加温暖和美好。从那天起，每当夜幕降临，露露都会闪耀得更加明亮。它不仅为夜空增添光辉，也为森林里的朋友们带来温暖的指引。如果你抬头看夜空，也许会看到那颗特别闪烁的小星星，它正微笑着，回忆着那场奇妙的迷路旅程。你有没有过迷路的经历？当时
你是怎么找到回家的路的呢？如果你是一颗星星，你会想去地球的哪里看看呢？记住，每一颗星星都有属于自己的天空，每个人都有属于自己的光芒，哪怕有时候迷路了，也一定能找到回家的方向。晚安，愿你的梦里也有一颗温暖的小星星陪伴。晚安曲。Moonbeams dance on whispered wings, cradle dreams in twilight's ring. Stars above sing peaceful songs, guiding us where we belong. Hush now, child, close your eyes. Magic fills the nighttime skies. Softly drift on clouds embrace. Find your dreams in starry space. Sleepy tales of moonlit seas, whispered by the nighttime breeze. Dreams unfold with gentle grace, lost in night's enchanting place. Sandman's path is paved with light. Spring